就是来一起开心，一起来互动哦。接下来我们的小优就是带给我们怎样一首歌曲呢？哎，大家都知道最近抖音很红的一首歌啊。哪首歌？英文歌，因为抖音里面有我们这边孙荣孙老师啊，我们来跟。不要叫老师，我有英文名字，我叫 Rock and Roll Rock。这样比较好记一点啊，另外我要考你们，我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什么名字？耶！在抖音里面非常非常红的一个片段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？因为《灌篮高手》里面，我把名字说出来了，《灌篮高手》里面有一个铁道，现在日本很红，很多人去日本旅游的时候都会去这个铁道。但是背景音乐就是我下面要唱的这首歌《直到世界尽头》送给你们。有没有尖叫声啊？应该都知道这首。Yeah.
首歌，对，很多人应该都知道这首歌，有很多啊。你知道我为什么？我为什么不说？为什么？我只说把《灌篮高手》的片尾曲送给你们，嗯，这样说吗？因为你，我现在说给你听啊。如果我把直接知道视觉镜头送给你们，不好听。不好听，对。好像。因为大家都不知道这首歌的名字叫什么，但是呢，对对对，而且这个部分一出来都不知道。是，有很多歌是这样，比如说很多歌，这首歌也应该大家也蛮。接下来，对我那个前奏应该放出来，不会知道。好，就让大家猜一下是什么。猜一下歌好不好？周杰伦的歌。周杰伦的歌，肯定猜得出来了，大声告诉我。知道吗？最近很红哦。一脸雾水，一头雾水。没关系，节奏出来马上知道。嗨，差点要习惯性说出来歌名了。哎，我们在站的所有的好朋友，有没有喜欢周杰伦的？有吗？有，有啊。这么少，怎么不唱？哎，这个前奏有没有很熟悉啊？啊，美女好厉害。如果我来唱好了，当然是另外一种风格。小圈圈吹一圈，对吧？
所以我们今天唱的歌，所有的歌曲都会在抖音里面出现啊，所以应该大家还是还蛮耳熟能详的。下面这首歌我特别要介绍一下，可能这首歌的，怎么来说呢？就是它这个名字啊，可能会非常的网络化。这首歌的名字叫《广东爱情故事》，不用猜啊。但是它的旋律，包括它的歌词，包括它所想表达的一种意思，还是真的不错。人在异乡，思念故乡的感觉。我相信下面的好多朋友也有这样。所以接下来是《广东爱情故事》送给你们啊，也非常适合在这样夕阳西下的时候来听这首歌，安静的来听。拥挤的世界，世界过去，两座空城，走了云的天空还认识，之后的伤心再无法忘记。没有最后，你无所有，也无所畏惧。唱那么抒情的歌，我想换一种感觉，好不好？感觉啊，不抒情，因为天对不抒情了，因为有点暴力。把话筒拿下来，开玩笑，话筒拿下来，我要动粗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开玩笑，我再来一首来自我们Bruno Mars 的歌，火星歌。有没有人喜欢 Bruno Mars 的？有吗？有，厉害了，美女。就一个。那首 Bruno Mars 的歌 Treasures 给大家。
南邦，掌声送给我们后面出色的乐队，谢谢。火星哥的歌啊，首首都蛮红的。对啊，唱一首，每首歌都唱好累哦，对对对对，他每一个都在每个细胞都在动，都在跳。是的，是的。好 ，OK， 接下来唱抖音里面的歌，这首歌曲，怎么说？可能里面有一句副歌大家很熟悉，但是整个一个歌曲都不熟悉。今天唱给你们听，当中有一句很熟悉，听到你们这句熟悉的时候，你们给我欢呼声或者掌声好吗？没错，我们来听一下。来来来，大眼的反应。那我还是要首先问一下玩抖音的朋友有吗的？有没有抖友？没有抖友。有，小妹妹。啊，你在山上那么高啊？看你知不知道这首歌好吗？好吗？如果你答对了，如果你知道这首歌，你下来我发奖品给你。
中的光环，你说你不想归去，只要我抱着你，大河海风轻轻在南下的风中，我看见信心的你，宁愿我怎舍得去，后日咬着你，如何止哭，只得别问你化变玉灯，你如俗世不忍传你，心里便渴望希望流行伴着你，风介着吹心里已有泪，不愿意流泪望着你，过去多次快乐记忆，彷徨与你一起去追，沿着那弯枯藤走去，柔情蜜意我愿意吹嘘，愁如水流醉，别来难，始终要那睡。我已令你快乐，你也令我痴痴醉意，你已在我身，不必再问你着睡，留住那两会别离，为何仍然在流默默睡？你说你不想归去，只叫我抱着你，悠悠海风吹冷却的风中，我看见信心的你，宁愿我怎舍得去，看你咬着你，如何止哭，只得轻吻你化变玉风，介意着吹引传你，心里极渴望，希望留下伴着你，风带着吹，不引传你，心里极有泪，不愿意流泪望着你，过去多事，快乐记忆。我已令你快乐，你也令我痴痴在意，你已在我身，不必再问你着睡，留住那爱会别离，为何仍然在流默默睡，为何仍然在流默默睡，为何仍然在流默默睡。现场表演时间了，掌声给我身旁的乐队，谢谢他们。同时也感谢思南公馆和我们的 Jeffrey，Thank you， 谢谢。Come on, baby, come on, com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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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n, baby, come on
我不是